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草泥尼尔汉堡，今天为大家带来瑞克莫蒂官方漫画第10卷。上一集我们讲到，在304号宇宙里，小莫被间谍莫巴误伤，夏莫的反抗组织也被莫巴摧毁，一行人消失在一片火光之中。老瑞在爆炸产生的眩晕中醒来，刚抬头就看见一张阴森的脸，只见邪恶莫蒂一脚踹在老瑞的脸上，真令人失望。欢迎来到我的世界，外公。另一边，小莫从昏迷中苏醒，原来他并没有死，只是身负重伤，被夏莫所救。小莫顾不上身体，慌忙问夏莫老瑞在哪。夏莫表示不知。小莫强撑起身体，表示一定要找到瑞克，只有他才能带我们离开。说着，身上被莫巴打了一枪的部位又开始隐隐作痛。夏莫一脸沮丧，劝他别白费力气了，一切都已经结束了，坏人已经赢了。小莫却坚决不放弃。夏莫只好告诉他，现今只有2种可能：第一种，邪恶小莫活捉了老瑞，已经得到了想要得到的东西；第二种，老瑞已经不在了，但无论哪一种，反抗组织都还是一片废墟。小莫并不赞同，表示还有一种可能，那就是瑞克还活着，他没有屈服。果然，知老瑞者非小莫也，老瑞的确没有屈服。在邪恶莫蒂的严刑拷打下，瑞克依旧坚挺。他嘲讽说道：“传送枪已经被杰瑞炸毁，即使你面前有个可用的传送枪，没有我，它也只能是废品一个。因为传送枪的电池已经用完，那电池就相当于一个世家长机，耗得很快。”邪恶莫蒂却听了一头雾水。老瑞咆哮道：“就是那种不咋地的便携式游戏机，你这没有吗？”邪恶莫蒂回答：“当然有，但那都是1991年的古董了。”邪恶莫蒂失去了耐心，转身离开，把拷打审问老瑞的工作交给了莫妈，并表示必要时一定要不择手段。1个小时后他会再回来。城中，邪恶莫蒂的私人卫队步行机正在消灭躲在角落里的流浪汉，其中就包括动漫里莫蒂的数学老师王大拿。夏莫和小莫见此，立即躲了起来。他们此行是要去邪恶阵营总部。夏莫反复念叨：“不敢相信，我居然会被你给说服。如果是别人，我早就逃到千里之外了。”小莫觉得夏莫话里有话，问夏莫是不是还有事瞒着自己。对此，夏莫含糊其辞。等2人躲过步行机，小莫再一次对夏莫说道：“如果我们能够活下来，你能告诉我真相吗？”夏莫只好答应小莫，前提是2人能够保住小命。1个小时后，邪恶小莫准时回到老瑞面前，看老瑞还是那么倔强，他劝说瑞克别再做无谓的英雄之举了，没有人会来救你的。老瑞却表示不可能，夏莫和小莫一定会来救我，更何况夏莫现在已经是个彪悍的战士了。事到如今，邪恶莫蒂忍不住提醒他：“天才瑞克，你还没有反应过来吗？你以为我们是怎么诞生的？在一颗瑞克不存在的宇宙，为什么还会有莫妈和夏莫？你在这个宇宙不存在，而我们却存在，这种怪事儿你都没有丝毫察觉到吗？”不等老瑞回答，一个卫士跑了进来，惊呼有入侵者。邪恶莫蒂立刻下令封锁整个邪恶总部，禁止任何人进出，并增派10个守卫来监视关押老瑞的这扇门。假如有人闯入，就格杀无论。至于莫妈，则继续留在这里陪老瑞。而守卫所说的入侵者，自然是小莫和夏莫。在夏莫的带领下，2人经过重重危险，终于来到一间房内。小莫以为这是关押瑞克的房间，但其实这是储藏传送枪的地方。小莫的思绪一下子全部被打乱了。为什么邪恶莫蒂已经拥有了传送枪，却还要设计抓捕老瑞？夏莫终于透露，来到这里真正的目的不是为了救老瑞，而是为了拿到传送枪，然后把里面的电池与自己传送枪里的电池交换。这也是他要告诉小莫的真相。原来邪恶莫蒂一家也不是这个平行宇宙里的人，因为故乡宇宙的瑞克极其残暴，他们实在难以忍受。于是在多年以前，夏莫偷偷用瑞克的传送枪，带着幼小的邪恶莫蒂和莫妈来到了304号宇宙。不过不幸的是，当他们到了以后，传送枪的电池就快要没电了。他们抛弃了一切，甚至是莫爸，只为来到一个没有瑞克的世界，开始新的生活。在他眼里，瑞克如同恶疾，擅自摧残着宇宙的一切，因此他对瑞克深恶痛绝。这么做也是为了保护家人，保护他的莫蒂。可诡异的是，没有了瑞克的压制，邪恶莫蒂的行为开始变得古怪，变得聪明和残酷。换句话来说，他开始变得更像瑞克了。后来有一天，在邪恶莫蒂掌权后，他向夏莫说出了自己的计划，他要进化多重宇宙，产出所有瑞克。为此，他用传送枪所剩不多的电流，把开发出来的一个怪物送了回去。因为这么少的电量，传送活人会很冒险。夏莫劝他放弃这想法，2人意见不合，大吵一架后，夏莫选择离开。从此，他们再也没有说过一句话。再后来，老瑞和夏莫的出现，让夏莫想到另一种解决办法，那就
就是老瑞的传送枪虽然被炸毁，可里面的电池并没有被毁掉，他可以带着小莫一起离开，但小莫拒绝了，他做不到就这样抛弃自己的瑞克。不管怎么说，瑞克都是自己的家人，就算瑞克们毁灭了很多宇宙，自己也多次因他而死，甚至在不少宇宙中，仅有的那些活过青春期的莫蒂，都是那些没有遇到过瑞克的莫蒂。小莫也坚决不抛下老瑞。另一边，独眼莫妈救下老瑞，并带他逃离。原来独眼莫妈并不邪恶，相反，她也很不喜欢儿子的集权统治。但老瑞还是不明白，既然莫妈本来都打算放他走，为何刚才还对他严刑拷打？对此，莫妈回答，可能是由于我童年时一些没有化解的怨恨吧。刚才真是得劲和解气啊！与此同时，夏莫把传送枪交给了小莫，让他自己来做决定。如今电量刚刚能够传送2个人，是跟瑞克走，还是选择跟他走？突然爆炸声响起，是开着步行机的邪恶莫蒂登场了。他奉劝夏莫投降，并把传送枪交出来。想想那些因为你可悲的道德准则而死的莫蒂们吧。夏莫觉得他这口气越来越像瑞克了。谁知邪恶莫蒂听后大恼，他愤怒冲夏莫发起了攻击，表示自己一点也不像瑞克。在夏莫的刺激下，邪恶小莫为了证明自己不像瑞克，从步行机里走了出来。他再次斥责夏莫对他所做的一切，认为自己到如此地步全怪夏莫。小莫见状很不爽，指着邪恶莫蒂的鼻子反驳：不，莫蒂才没有因为夏莫才变得邪恶。莫蒂也不能将死去或者受罪的过错只归咎于瑞克。灾难总是接踵而至，这是世间的常理。你以为只要解释一下，就会有谁来救你吗？要是死了，就只能说明莫蒂不过是如此程度的男人而已。而现在，因为你的扭曲思想，整个宇宙都痛恨莫蒂史密斯。一招嘴遁，使得邪恶小莫瞬间清醒，他主动上前拥抱夏莫，姐弟俩重归于好。但还没有和谐2秒，就因为骤然出现的坦克车令人盒饭，小莫也摔倒在一旁。而开坦克车的人正是莫爸，他蹩脚的开车技术误杀了这对姐弟，一代超级反派邪恶莫蒂就这样落下帷幕，实在有些突兀。莫妈和老瑞也在此时赶到了，莫爸一脸兴奋，两人一脸鄙夷。小莫突然感觉失去了一些什么，打开传送门，伤心离开，和老瑞回到了实验室。番外篇早餐时间，老瑞叫小莫别吃太多薄饼，他有几个微宇宙的朋友要来，需要寄宿小莫的肠胃里。一旁的莫爸听后突然神色慌张，那个我要去参加个工作面试，先走一步。莫妈好奇是哪门子面试，莫爸含糊不清。好在没过2分钟，大家又一如既往的无视了他。莫爸赶紧背包出门，远远就看见有一个人在呼唤着他，原来是动漫里第1季第10集里出现过的瓜皮老瑞。两人热情相拥，原来莫爸根本不是去参加面试，而是为了和瓜皮老瑞快乐一天。为此，他还专门做了一件 T 恤。瓜皮老瑞赞叹：杰瑞，你太聪明了，难怪在广告业工作。上周我也在自己的宇宙里发现了癌症的解药，当然这肯定比不上你的 T 恤。说完，两人穿过传送门，开始了愉快的一天。可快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。傍晚时分，莫爸该跟瓜皮老瑞告别了，他十分不舍，叹气说道：为什么我们不能一起抚养面具里男主长相的莫蒂，组成一个真正的家庭一起生活呢？注释：面具是一部美国电影，其男主角患有基因疾病，自4岁以来头骨不断生长，这使得他面庞硕大怪异，好在学习能力未受疾病妨碍。听他这么说，瓜皮瑞克也很伤心，他一直把莫爸视为自己未曾有过的儿子。最后两人还是分开，并约定4周以后再见面。回到家中，莫妈问莫爸面试结果如何，莫爸只得说没过，气得莫妈又得独自承受一家3代人的开销和没完没了的房贷。至于莫爸，仍怀念着他的瓜皮瑞克。至此，漫画中的邪恶莫蒂故事彻底结束。没想到最后2个关键性人物会通通挂在莫爸的车下，真是精彩的反转。不过让人值得深思的是，漫画中的老瑞居然说出了动漫中老瑞第1季的口头禅。众所周知，这句话的意思是我很痛苦，请帮帮我。不知这到底是因为大家很想听，编剧才这样设计，还是有什么其他的含义？但不管是动漫还是漫画，邪恶莫蒂真的很想消灭瑞克。可能在他们的宇宙中，瑞克的确很无情，很冷血。这大概也是为什么304-号宇宙夏末带走了小莫和莫妈，其宇宙中的瑞克却并没有来找他们的原因，因为不在乎，所以根本没有必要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小伙伴别忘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